安。感谢神啊，基督徒是很幸福的啊！你有看到那个拜偶像的人，偶像随时跟着他吗？随时跟着他，那个很恐怖了，是不是？但是神也随时跟着你吗？神跟着你的感觉怎么样？很棒哦，很棒哦！有神同在的神的儿女是很棒的哈。但是我要问你哈，我今天分享哈这个主题哈，应该是追求神的同在啦哈。那我要问一个问题哈，就是说你个人觉得你会怎么样来保持跟神的同在？你怎么样跟神保持同在？不急啊，不急啊。通常我们走神都什么时候？有需要的时候啦，应该是说有需要的时候，但是没有需要的时候也是有的啦。我吃饭正开心的时候，神你可以在旁边站着。好，你怎么样保持跟神的同在？然后我们想这个时刻是彼此分享的时间，所以不要客气，你个人的经历里面觉得很棒的可以跟我们分享，好不好？来，赶快来扣印。灵修，好，你用灵修的方式跟神同在。来，还有没有？常常赞美神，还有没有？常常跟上帝讲话，讲什么话？看要讲什么就讲什么OK， 你们有没有常常这样做 ？OK 很棒，你们这一堂最有盼望了。还有没有来？常常让神的话在里面不管白天晚上我都可以来透过神的话来思想它。还有没有？后面的来，后面的。敬拜赞美，好，前面的抢的打，后面的你们是次等公民吗？还有没有？敬慕就是神的同在吗？OK， 还有没有？我很尴尬耶。好，那前面的你们继续回答好了。好，问不下去了。感谢神，这件事情很重要。好，一个人一生当中，一直到你见主面的时候，你是否成为一个神夸奖的一个人，奖赏的一个人？这件事情你一定要做到。一个教会，如果说是不是成为一个神喜悦的教会？这件事情一定要做到。好，那好像很艰难。如果说短暂的跟神保持同在，可能比较容易一点，但是长时间的或者时时刻刻追求神的同在，对我们来说好像会比较艰难。但是我想今天这个分享求主帮助我们，可以一起进入这个旅程。我说旅程是因为这是一条持续要追求的道路。有人曾经问过士林灵恩堂的主任牧师叫刘群茂牧师问他一个问题：你知道全台湾最昂贵的教会是哪一间教会吗？应该就是他们这间教会好几年前那个地买的时候，光买地买多少钱知道吗？25亿了，已经经过到现在这么多年了，40-50亿我看跑不掉了。所以我说最昂贵的教会的主任牧师，有人就问他说，因为他教会真的成长很快，蛮多人，2000人左右应该都有。然后问他说，你的牧会哲学，你认为教会成长的关键在哪里那他就分享到一件事情，他说这个我很早一直在想，我想到很多的点，譬如说，我们教会有很火热的敬拜祷告，有很好的讲道，弟兄姊妹有非常合一的团队，小组很强壮，还有整个的管理的效率，执行非常有执行力。他说这些都是，但是我总是觉得好像缺少什么，经过多年以后，我才确定，我渐渐明白，有一件事情是关键中的关键，就是神的同在。神的同在，弟兄姊妹，
我之前分享过一篇信息，我说我如果有一天回头再看那些信息，所有我讲过的信息，一篇最重要的，那一篇的主题叫什么？你还记得吗？人生什么？终极的追求，人生终极的追求，就是来到神的面前，与神面对面，寻求神的面，这是我们人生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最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寻求神的面有2个核心的面向，我想今天开始要分享。第一个，追求他的同在。当你进入他的同在的时候，很自然的，你也可以开始进入他的恩宠的里面。如果我下次能够准备得出来的话，我就来讲寻求神的恩宠。一个有神恩宠的基督徒跟没有神恩宠的基督徒，那是很大不同。一个有神恩宠的教会跟没有神恩宠的教会，大大的不同。但是前提之下是来到神的面前，先进入他的同在，寻求他的同在。弟兄姊妹，追求神的同在要做什么？可能我在想到说，我要读圣经，我要读10章，我要祷告多久？或者说我要做什么，都不是，也都是，但是都不是。追求神的同在就是来到他的面前。在几个礼拜以前，我们小组一起看一片CD 这片 CD 就是在2009年，这个埃及的牧师叫戴美恩，他分享一个主题叫做回家。他也特别再一次强调，回家就是来到神面前。当所有的儿女可以打破宗派的藩篱，可以一同心的敬拜，一个牧者，一个羊圈。一个牧者就是我们的主耶稣，一个羊圈就是一个基督的教会。当我们可以打破这些同心敬拜、彼此相爱的时候，那个集体性恩膏就会临到。你不用想要做什么，而当你这样的能够来爱神、寻求神的时候，彼此相爱的时候，神自然他就与你们同在。在上个月我们在礼拜6祷告会的时候，在祷告当中我就领受到一句话，好像似乎耶稣在告诉我，或者在告诉我们，他说：“我就是爱。如果教会没有爱，我就找不到家，我怎么跟你们同在？”所以，我们来到神的面前，其实最重要不是做这个做那个的问题，而是真实来爱慕神。当你爱慕神的时候，神与你同在。当神与你同在的时候，很自然的，神所要做的事情就会彰显出来。弟兄姊妹，所以我先做一个定义：追求神的同在。就是回家来到他的面前，时时刻刻渴望来到他的面前。弟兄姊妹，但是你又问说我有时候也感觉到神同在，可是很多时候我觉得神没有与我同在。你是不是有这种感觉的？举手。OK， 好，你24小时都保持觉得神跟你同在的举手。好，这算是保育动物啦，稀有啦。事实上。这个世界太多事情打断我们跟神的同在。我现在打一个岔，这不在我讲单里面。好多年前，甚至当撒旦堕落的那一刻的时候，他们就在想一件事情。撒旦召集所有的这些的邪灵，开一个会议，他们早知道一件事情：人类可能会来寻求神。他们的议题就是让人类没有办法来寻求神。你知道他们开会做出的结论是什么吗？我们正有很多人现在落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就是把你所有的焦点跟吸引力，你的专注怎么样偏离神？怎么让你偏离神？不用叫你犯罪，让你每天工作很忙碌，忙到甚至加班，让你觉得我经济总是不够，我要拼命赚钱，让你常常为了管教小孩、爱小孩，常常内心里面占满了这些心思。如果这些还不够，电脑最好用，手机更好用。所有时间像个瓶子。一天24小时像个瓶子，工作像大颗石头塞在那里，家庭好像次大的石头占着满，那空间又站在那里，然后这样不够，
总是要有一些事情要把它填。再填不够，电视也可以来填，手机也可以来填。那不够的话，再加上一些东西，让你的脑袋里满满的东西，都跟神无关。我在讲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情况。所以你一天好疲惫哦，一天这样下来你好疲惫哦。你说你24小时保持在跟神同在，你不会疲惫的。但是为什么疲惫？因为我们的心思、我们的时间被这一切东西占了。所以撒旦要做的事情不用叫你犯罪，只要让你的心思大块的、小块的，再加上一些细沙，再加上水，反正就把它占满你所有的时间。甚至有人活着，如果有一天那个 Facebook 突然没有办法使用的时候，他是活不下去的。今天我们要打破这个问题，不要让它继续占据在你的心里面，你才有真正那个心思来寻求神，来寻求神。好，那我们今天要分享几个重点的哈。第一个，寻求神同在这件不是新鲜事情，在神的儿子耶稣基督身上，早就是这样的一种关系。好，所以在圣经里面这样提到，他说我在父里面，父在我里面，表示说我跟父是怎么样连结在一起的。好，那个同在的关系是连结在一起的。然后说他说只不能不凭着自己做什么，唯有看见父所做的只才能做，父所做的事只也照样做。这个就让我想到一个画面，耶稣他所行所做的都不会凭着自己的意思做，他怎么做就怎么像天父。这个好像怎样呢？好像我们跟你很亲密的家人，特别是夫妻啦，但是前提是夫妻关系还不错的，就你们两个怎么看怎么怎样，怎么像，连讲什么话，两个冒出来都同样一样，有没有？两个在想什么，想吃什么都一样，就是好像住在这个家里面住很久，非常熟的，非常亲密的，这样的一个关系这是我们跟神之间的同在的关系。弟兄姊妹，这样的关系在神的爱子耶稣基督的身上是这样的彰显出来，但这样的关系也在 copy 在我们身上，神也要我们一起来学习，所以罗马书保罗就提到这件事情，他说耶稣基督是这样的榜样，是让预先怎样定下来，让我们可以效仿他的模样。就是你不要怀疑耶稣他本身跟父同在的那个关系，其实就是怎么样，我们这些神的儿子儿女们跟天父的关系。所以在圣经里面你可以看到那个描述，神渴慕爱我们，要跟我们连结，那个其实就是他跟他儿子连结的模样。譬如说圣经提到说，我们跟神的关系应该亲密到好像什么，那个连结的紧密到好像那个葡萄树跟什么枝子，有没有？在形容说我们跟他亲密的关系应该像夫妻二人成为一体。描述我们的一切的需要跟神的引导。大卫说这个是耶和华是我的什么牧者，他知道你的需要，他引导你，他供应你，带领你，他帮助你，甚至他真的觉得外在的形容还不够的话，他说孩子，如果你还不相信我与你同在的话，那我要告诉你，我把你的身体当作我的什么？我的殿。那表示他要怎样？他要住进来，他要住进来。这些描述其实都是天父跟耶稣之间的关系，但耶稣只是把他领受的告诉我们说，这个是我们可以跟天父所建立的一种关系。我笼统来说，广义来说，叫做一种同在的关系。弟兄姊妹，你会我想我自己都怀疑过啦，就是说成为基督徒，我们有办法随时都保持跟神同在吗？时时刻刻都保持跟神同在吗？因为我做不到啦，所以我就找人来分享见证。
那我分享一个见证哈，这个人是美国的一个宣教师他在19世纪他这个人叫做洛巴赫洛巴赫。那这个人他是一个他不是在修道院里面某台记者24小时都可以亲近神这样不是他是一个老师一个教师他特别是教那个盲人来认识圣经所以他其实生活当中也很忙碌那但是他等他到45岁的时候，他就做一个决定，他说我要立志，要过一种生活，就是持续跟神保持内在的对话，然后让我自己可以来遵行神的旨意。那他就在1930年开始，他就把他的那个过程，他就记录下来。他说好，我来实验看看，他就把它写在日记里面。那我把一些其中的几段把它摘要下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他在这个1月26号的时候，他说我可以感受到神的同在，但是他会透过意志的行动，愿意让他来引导。弟兄姊妹，刚刚开始来到神面前，说实在没有什么 feel 的，没有什么感觉，哇，好甜蜜神好爱我。刚开始没有感觉的特别你心情很不爽的时候，或者你刚好很低谷的时候，我前几天就赖给一个姐妹她病痛当中，她治疗很痛苦，那结果我就赖给她说最近她疼痛在减轻。那今天早上我打开赖一看，哇，我赖给她一句，她赖给我一篇。她说她的疼痛不但没有减轻。他真的碰到，他说如果不是因为有一群爱我的弟兄姊妹跟爱我的天路，我甚至心里面都想要怎样，想要放弃他甚至那而且他很诚实的分享说，其实在他疼痛当中，他都不断的在怀疑，在质疑神。弟兄姊妹，事实上。有时候，当你在难处的里面，你想要来寻求神的同在，或者有那个好的感觉，那真的是不容易的事情。但是你可以运用意志力。接下来他说，当他越寻求神的时候，他就越清楚感受到说，其实神在带领他，有一只手在牵引他，为他来预备。然后他觉得那个感受是会怎样，不断增加的，不断增加的。所以他就做一个决定，他说：“如果一天的开始，我的心思没有办法专注在神，我就怎样？不下床，不下床。”弟兄姊妹，有没有这种经验？一天的开始，你怎么样把你第一个心怀意念献给神？这个等一下我就进一步分享。然后他慢慢的就尝到那个跟神团契的那个美妙，所以神所厌恶的都显得很不协调。所以他那一天下午，他那个神同在他心里面，他说这种喜乐我以前从来没有经历过，沉浸在那个蒙福的满足当中。这一次经历以后，那个污秽邪恶的刺激不再令我兴奋，因为我知道那股力量使我与神远离。所以弟兄姊妹，你要胜过软弱吗？你不是跟软弱拔河是你来亲近神。让神成为你里面的真正的能力，你就厌弃不喜欢那个感觉那跟神不断的交通，成为我所思所想的对象，成为我谈话的伙伴。他说：“这是我有生以来最奇妙的事情。”这是真的。虽然他很诚实的说，我没有办法持续到半天，可是我相信总有一天我会持续一整天。然后接下来他提到很真实的告诉我们一个问题：专注神是不是一件很轻松的事情？恐怕不是这样。当然很多时候可以，但是真的全时间的专注在神面前是一件很怎样、很吃力的事情。不过他说，其他的事就变得轻而易举。那我平静安稳的面对每1分钟，没有事情能够出差错，出了一件事情，除非我怎样把神给忘了。那他说神体认唯有你能够了解我，唯有你全知全能。拉近了我们的距离，神你不再是个陌生人，你是全宇宙唯一不算陌生的。
你充满我的心，我如果失去1个小时，我就是怎样白过了这个小时。弟兄姊妹，这个就我们从他的实验里面可以慢慢看到说，其实他是有一个过程，从他意志我愿意降服，我渴望能够进入神的同在，慢慢的去点点滴滴的领受，到最后他好像觉得失去了神，好像失去生命的感受。好，那我想这一条旅程是我们一起来追求的旅程。那盼望说，我想很多人已经进入在这个旅程，但是我们可以更深，一定有我们不曾经历过的。求主帮助我们。以下我要分享2个重点。好，第一个从神的话里面来寻求神的同在。那从神的话里面，我们怎么样去凝视神的话？好，这一点对我来说很重要。好，其中有一段我要带领大家一起来默想。第二个，好，怎么样去跟神注视神，内心里面保持跟神对话，在整天的生活当中来操练。好，这是我要分享2个。好，第一个，好，我们生命里面需要来到神面前。那我们生命里面有神的同在，是因为有他的话语，因为有他的话语，有他的圣灵，所以我们特别当你记得你是灵粮堂的弟兄姊妹，圣灵跟神的话粮非常重要，这是我们保持跟神同在的最重要的。我要求父，耶稣这样讲，父就另外赐给你们的保惠师，叫他永远怎样与你们同在。所以神跟我们同在是透过什么？透过圣灵，也透过他的话与我们同在。那弟兄姊妹，你会说没有啊？我觉得神比较爱谁，所以神比较跟谁同在。假如我们做一个比喻的话，这个人比较爱主，我觉得神是给他圣灵有9分。好，这个人普通神给他5分而已。那我这个人常常犯错，我看圣灵只给我1分而已，会不会这样子？好，会不会这样子？神把圣灵赐给我们，有没有做分别？有没有做限制？有没有？所以神跟你的同在有没有？因为那个人表现这个比较敬虔，那个比较服侍主，那个怎样？那我很糟糕，我就怎样？没有圣灵，会不会这样？不会对不对？所以神没有限量的，只要你愿意，我圣灵都浇灌你，我的同在都临到你。好。但是有一件事情，就是说神没有限制，但是人怎样会限制？人会怎么样限制？当我们行出来不合乎真理的时候，你该做的不去做，圣经说你消灭圣灵的感动，你不该做的你去做，你就怎样叫圣灵怎样担忧？神的灵跟神的话是一体的。所以我们有没有同在？用神的话来印证，圣灵就会自然彰显在我们生命里面。所以圣经我们提供我们几个很重要的线索真理。我们必须要相信第一件事情，你必须要相信神是美善的。弟兄姊妹，我刚才分享说，我们的姐妹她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姐妹，她可以感受到那个神的爱，但是她就还是会质疑，如果你对神的美善有一些的质疑，或者甚至跟神的关系是保持的好像一种距离或者惧怕，或者你甚至会觉得在一种状况底下，你会想要拒绝神，而不让神来管理你的生命的时候，那你就会失去神的同在，因为你质疑他的美善。特别当你遇到了挫败或者意外或者难处的时候，所以一个真理，我相信神是美善的。跟我讲，我相信神是美善的。这些事情，这个真理一定要紧紧烙印在你的心里面。第二个，神的同在，难道神的同在是无所不在吗？在地狱里面，神可不可以进去？在你内心深处的里面，人都不知道的深处里面，神可不可以进来？神都可以。没有任何地方是神到不了的地方。成为神的儿女，我们不但认识到我们是被神创造，而且这个神没有撇弃我们为孤儿。无论你在怎样的境况，无论你到哪里去，神应许我就常与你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好，
第二个，神没有到不了的地方，因为万有都靠他而立，所以万有他都可以同在。好，偶像就不行啊。好，偶像那个邪灵都还有划分区域的。你在台南拜的哦，你到高雄去哦，他可能没有跑到那里去。好，OK， 好，第三个，凡是神的儿女，神都要与你同在。所以神会不会与你同在？神会与你同在。我们不但被他造了，而且我们里面有一个新的生命是他自己哦。好，所以神会与你同在。第四个，这个是我今天要讲的重点啊。当你懂得凝视神、凝视神的宝座的时候，你常常会经历神的同在。大卫发现一个非常美好的真理啊，在诗篇他这样说，我们一起来读。但神是圣洁的，是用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的，赞美、感谢、祷告，任何这样的一个途径，都是要我们跟神连结一个关系，以至于让神的宝座在我们的生命里面。这是大卫在就业的时候就发现的一个真理，发现的一个真理，神的宝座。弟兄姊妹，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曾经这样的一个经历，就是说你祷告的时候，你好像感觉，好像对着空气在讲话，有没有？真实来说啊，你有时候祷告的时候，好像对着空气在讲话，你有这种感觉的经历过的啊？举个手好不好？ OK， 好 ，OK。还有，在敬拜的时候，你知道我们教会敬拜很棒的。你如果去过别的教会，你看到会子在这里这么热情的带领敬拜的时候，结果你曾经有多次眼睛发直了，你脑袋一片空白的举手。位置你不要往后看，还是会有。我嘴巴唱的诗歌，可是我不知道，我没有敬拜的一个对象，会不会这种情形？你比我属灵，我会有。我好几次看着位置，我两眼发直。但是有一段经文帮助我很大。弟兄姊妹，我觉得啦，我觉得真正牧师牧养我到的一个部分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坦白说是他有时候他很懂得把神的话好像进入那个场景，然后就搞我怎么样，就把神的话，然后进入那场景就在分析，就是在祷告里面不断在讲，有没有？他会帮助我进入那个神的话里面。当你进入神的话里面，你会进入神的同在里面。但是我今天要特别举这个例子是神的宝座。你的人生、你的目标、你的价值、你的方向、你的生活的优先次序、你的祷告、你的敬拜，是不是对准神的宝座？神的宝座存到永恒。那我要问你，神的宝座如今有没有存在？你今天、你将来会看到那个荣耀的宝座，在圣经里面来卷书提到很清楚的描述。启示录嘛，对不对？那我要问你，那个宝座，今天你是不是应该就要认识了？因为这跟你跟神的同在关系很有关系。好，来，我们来一起来读，两段启示录的经文。好，我们一起来读。我等一下就用这两段的经文，我们一起来默想，因为这个关乎我们跟神的那个敬拜、祷告，来到神面前。很有关系，很有关系。我们大声的来朗读，一起来。我立刻被圣灵感动，见有一个宝座安置在天上，又有一位坐在宝座上。看那坐着的，好像碧玉和红宝石，又有红围着宝座，好像绿宝石。宝座的周围又有24个座位，其上坐着24位长老，身穿白衣，头上戴着金冠冕。有闪电、声音、雷轰从宝座中发出，又有7盏火灯在宝座前点着，这7灯就是神的7灵。宝座前好像一个玻璃海，如同水晶。宝座中和宝座周围有4个活物，前后遍体都满了眼睛。4活物各有6个翅膀，遍体内外都满了眼睛。他们昼夜不住地说：圣哉，圣哉，圣哉！主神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每逢4活物将荣耀、尊贵、感谢归给那坐在宝座上、活到永永远远者的时候，
那24位长老就俯伏在宝座的面前敬拜那活到永永远远的，又把他们的冠冕放在宝座前，说：我们的主，我们的神，你是配得荣耀、尊贵、权柄的，因为你创造了万物，并且万物是因你的旨意被创造而有。这一幕哈，我灯可以关暗点。这一幕哈，我用一个图片，但是我发现这图片无论如何都没有办法描述，它是一个平面的，而且很多的部分它是缺乏的。它不是3D 的，或者甚至在天上是4D 的，它是不是这样？但是我让你先看一下，我等一下会这样比较帮助你有一个荣耀的宝座，当神的灵在的时候，它好像一个鲜红的宝石碧玉般的翠绿，那应该在天上还有一道红，荣耀的同在。而事实上，这个宝座，如果你从以西结书看里面，包括启示录提到，这个宝座是好像在火焰当中的，一个燃烧的火焰当中的。然后这个宝座当中有坐着这位被杀的羔羊，他全身放光洁白放光，那是蛮有荣光，你根本没有办法注视。然后他的周围有24个比较小的宝座，坐着24位长老，他们有带着冠冕、金冠冕，然后他们会敬拜。然后在这个宝座的前面有7盏灯，是神的7灵，代表一个完全，他的灵的完全。然后这个灯的前面有一个玻璃海，在这里就看不见，像水晶一般清澈，而且让人敬畏的一个玻璃海，然后会看到4活物，这个4活物长那个样子的，有脸，你就看以西结书就有描述到4活物长得有人头的、狮子头的鹰牛有没有？那全身都是眼睛，按理来说他们应该飞起来了，这个带子坐在那里，应该飞起来，然后不断的说圣哉，圣哉，圣哉。然后你还没有看到的，应该是还有众圣徒，还有所有天使环绕在这个宝座的敬拜。OK， 那我们把眼睛闭起来，我们来默想，我们来默想，我相信会帮助你以后在敬拜的时候，你知道焦点在哪里。这是神的宝座，在那里有3一神、4活物、24位长老，有众天使，有众圣徒。坐在宝座上的耶稣，他是一位荣耀、慈爱、怜悯，他也是蛮有威严跟能力的。他不但是你我敬拜赞美的对象，更是我们倾心吐意，做我们随时帮助的主。我们一起来凝视这位荣耀宝座上的主，当我们越凝视，我们对他的尊崇跟爱慕会与日俱增，而他的同在也在我们生命里面彰显。那我们一起来默想那个看不见却能统治可见的世界，而且是天堂核心的所在。想象一个大能的宝座，它位于火焰中，高耸于天。想象一位无比荣耀的人，头发像纯羊毛，衣服洁白放光，坐在大宝座上。他的显现好像闪动耀眼的浅绿碧玉与鲜红宝石。想象上方有一座明亮斗门，彩虹般环绕着宝座，那道彩虹般的光辉，就好似主荣耀的显现。弟兄姊妹，抬起头来，观看一道道闪电，请听从宝座发出隆隆的雷声。敬畏的注视，在他面前有一道流动的火河从宝座发出。想象在大宝座的左右，环绕24个较小的宝座，其上坐着24位身穿白衣、头戴金冠冕的长老。他们摘下冠冕，放在宝座前，跪拜称颂说：“主神，全能者啊，你配得荣耀、颂赞、尊贵，
权柄、能力和爱戴，因为万有都是你所创造。宝座前，想象那7盏灯的火焰，那是神的欺凌，反映在广大的玻璃海中，那海仿佛是水晶，其中掺杂着火，那令人敬畏炫目。清澈广大的海面，倒映出像镜子中的影像。想象长着6只翅膀的是活物，翱翔盘旋在燃烧的宝座上，它们遍体都是眼睛，代表着聪明才智。请听，他们日夜不停热情地宣告说：圣哉，圣哉，圣哉！主神是昔在、今在、以后永在的全能者。还有音乐，你听见了吗？24位长老弹奏竖琴，以荣耀美妙的诗歌来敬拜这位被杀的羔羊。你的灵魂要错引每一个音符。当宝座四面八方的众天使、众圣徒齐声呼喊赞美被杀的羔羊的时，听啊，那强大呼啸的赞美声，像大瀑布，像波浪洪涛。看啊，你看见神的羔羊吗？他正坐在父神的右边，他的美丽与荣耀，言语无法形容。更重要的，他站起来，他正在欢迎你，来到他的宝座前，他微笑着邀请你来。成群的天使都纷纷退让。当神的儿女靠近的时候，他们以极尊荣的态度礼让，轻轻地退到一旁。天父，借着你荣耀的宝座，求你把你的荣耀，把在天上的敬拜，把你在天上对我们所倾倒的热情和爱，今天早上烙印在每一个人的心中，让我们每一次来到你面前敬拜，不但我们看见你的荣耀，我们内心可以感受到你的热情，感到众天使天君，感受到四活物，感受到24位长老，感受到众圣徒对你的热情敬拜，对你的热情爱慕。天父，求你今天早上把宝座烙印在我们的里面，因为你的宝座已经住在我们的心中。谢谢你，求你开启我们的眼睛。谢谢主，奉耶稣的名，阿门。好，我们可以开。弟兄姊妹，这是我好多年来在我敬拜里面的帮助。敬拜不是诗歌，敬拜不是音乐，敬拜不是祷告。这些我刚才讲的都很重要，但是它都是成为我们的帮助。最重要的是每一个人可以注视神的荣耀、神的同在，这叫做敬拜。所以，如果你失去这个焦点，我们人来看，再好的敬拜都不是敬拜，再怎么样好的诗歌都不是好诗歌。因为他们都是要成为我们的帮助，所以弟兄姊妹，如果你在祷告的当中或者在敬拜的里面，其实真的不要让那些东西好像就是说成为我们的拐杖。好，我们要真诚的从内心里面来注视神。这个不一定代表就是我们要用很多的方式啦，就是很单纯的渴慕神、爱神。好，当你如果一天又一天、一年又一年不断的注视神，好，注视神的荣耀。你的灵里面会越来越充实，灵里面越来越强盛。这世界上的许许多对你内心里面的污秽都不断的被洗涤，甚至你会开启你用永恒的眼光来看到我们人生的短暂的人生这些的事物，很多这一切的那些的挫折、那些虚空，会从你的内心里面突然顿然消失。当你越来越懂得凝视神和他的宝座的时候，你会找到你存活的目的。你会找到你人生的价值，你会找到你生活的次序，甚至你在当中会找到你受苦的理由，你会找到你祝福仇敌的动机，在当中你更会亲尝主恩的美善，活在真理光中那个喜乐跟荣耀。
在这样的过程里面，你的生命会不断的更新变化，以至于生命里面会恩上加恩，荣上加荣。你们应该给我学费哦。这个人好像没有人这样讲这一段，但是我觉得很宝贵因为帮助我很大我相信我会成为我们每个人的帮助。好，这是我们跟神同在的一个核心所在，神的荣光，神的宝座。好，希望今天早上有烙印在你心里吗？阿们吗？阿们。好，感谢主。好，第二最后这个注释跟改变的原则，其实刚刚那个跟这个原则就很像但是我这个是要注释的是神的内心神的内心。基督徒常常犯的一个毛病就是我们会把过去的经验，或者我们现实环境的问题，或者人的看法、眼光，或者可能也甚至你内心里面的感受，来解读神的话，解读神的心意。但是往往会落入到一个结果，是把你自己的想法套在神的身上，你认为那就是神，你认为那就是神的旨意。但是如果你把那样的事情拿出来，把你的想法拿出来，跟真理一检视的时候，你就会知道那是不是从神而来。所以，如果我们没有用神的真理来检视我们的生命，我们真的是不是能够进入神的同在？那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常常会把我们心里所想望的投射在神的身上，以至于你知道你所投射的那一位神是谁，你知道吗？其实你自己就是神。为什么我们很害怕那种弟兄姊妹？他说：“我感动神要我很怕这种。我现在不怕，我比较不怕。我领受的是这样，所以你应该要怎样？但是你在真理里面，有时候会发现说，可能不是好，所以我意思说，当我们要保持跟神同在的时候，我们必须要真正进入神的心，或者说进入真理的里面。弟兄姊妹，在整本圣经里面，你会发现一个人，他是研究神心怀意念的专家，也可以说是博士。你知道是谁吗？所有的圣徒里面，他只夸奖一个人，说那个人是合神的心意，是谁？你们今天到迟钝的大卫。大卫真的是一个合神心意，他的原则太棒了他是一个用心注视神的一个人，而他不断的探究神的想法，神里面那个爱，神里面那个热情，他是用心里面不断去探究他，注视他，然后大卫注视到真正来说是神的内在里面的，所以他会跟神产生那种情感上的连结，他会从神去 catch 到、接受到那个属灵的信息。而那个信息是从神对他所怀的意念，对他的一些看法、好恶，甚至他人生的命定跟他的历史的定位，是神自己心怀意念所产生，倾倒在他身上的。而这个大卫值得我们学习的一个法则，我们叫做 beholding and becoming， 就是说注视的时候你就改变。当你注视神，不断的注视神，基督徒我们常常落入一种错误。我们以为我们需要祷告，我们就模糊了焦点，把我们的祷告就放在神的身上，所以我们从来就没有办法进入神的心意里面。但是大卫不是这样，大卫我要的就是神，你怎么看我？要的就是神，你的心怎么想？要的是主啊，你那里面的那个爱意，你那个热情，你那个对真理的那个认识。释放出来，让我明白，进到我里面来。所以，简单的说，这个法则，我们用一个很简单的一句话来说，我们一起来读来。当注视神对你所怀的意念时，你对神就怀有同样的意念。再读一遍。当注视神对你所怀的意念时，你对神就怀有同样的意念。
这个道理很简单，你在哥林多后书3章18节，你可以找到答案。我们众人，我们的心我们众人既然敞着脸得以看见主的荣光，好像从镜子反照，就变成主的什么？变成主的形状，而且是荣上加荣，如同从主的灵变成的。这是法则，就是当我们的心敞开向神的时候，神的荣光就好像镜子反照在我们身上，我们身上就荣上加荣。当我们敞开你的心向神的时候，神所有的心意就怎样？倾倒在你身上，向你成名。这样你来寻求神是对的。加上在真理里面的检验，你会很清楚是不是出于神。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寻求神的同在，我们要学习常常注视神，求问神的心意。这件事情不是大事情，不是很难的事情。等一下我会分享我们在生活当中怎么操练。好，我们一起来看。当你每一天醒来的时候，你的第一个意念是什么？今天早上要吃什么吗？好，希望你可以不用这样哈。妈妈可能今天醒来的时候说：“我今天怎么样做早餐给孩子吃？”我们在职场上今天醒来就立刻想到说：“我今天要处理某一件困难的问题，或者哪一个人际关系要处理。”但是我们可以有一个学习，当我们每天睡醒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把我们的心思意念就交给神。当你醒来的时候，你不要急着起床，你可以张开你的双臂，告诉这位慈爱的天父说：“阿爸天父，谢谢你，这是你为我所定的美好一天。今天充满你的旨意，充满你的恩典。天父，今天一开始的时候，我请你拥抱我，久一点，天父久一点，不要停，不要停可是当你来亲近神的时候，你脑海里面其实会很多东西会浮现出来，特别你的责任你的工作，你的孩子那我请你做一个学习，当这些来的时候，你告诉他们，你们都很重要，但是请你们等在一边，好吗 ？OK， 请他们等在一边，拿一个人板凳让他们坐，好不好？告诉他们，我现在跟神是最重要的时刻，卖差，我就当亲近神。不要祷告，不要祷告，从内心里面感受什么？他是这样美好，他认识你的每一天，他认识每一个你的心跳跟呼吸，他在意你的一个感受，他热情渴望今天要跟你一起来度过，让他的爱更多的充满，更多充满。然后当你这样的有这样一个时刻的时候，真正神有让你有一感动要祷告，你再祷告。其实我觉得一些人如果你跟他生活在一起，应该有一些学习像我跟牧师有同居过我们以前特会的时候，好几次我都跟他同一个房间的。那我就观察牧师起床的时候都做一件事情，他就会跪下来。我是不太跪的，但是我就看见他，我是会坐在床沿的啦，我是会这样子。我现在是因为天父的爱，我就比较是会先躺下来，好像就是这样子，然后会接下来才会坐在床沿亲近神。牧师是跪下来的，有时候他的被子就蒙着，就在那我知道他在做什么。其实他不只是在祷告，他在亲近神。那我太太也常常会做这个动作，醒来的时候，学会也都是跪在那里。我中间跟他讲，他说没有跪在那里，有时候都在打瞌睡。我说不管怎样，当你有一颗微小的一个渴望，神都非常喜悦。而且那个渴望不是要祷告什么，就是渴望来亲近，来亲近。每一天开始的时候，把我们的心思意念交给神。阿们吗？大家都这样做的时候，充满神的同在。好，那在白天其实对我们来说，特别职场上面的包括家庭主妇都一样，很多琐碎的要忙，
但是我要建议你把握片刻的空闲，单单的亲近神。好，一点点片啊零零碎碎的时间都没有关系。啊，你怎么样亲近神？我有没有那么多时间可以坐下来祷告或者怎样？我们当中你觉得婚姻，哎呀，不要这样问就说这个亲近的方法，就好像你给他想象，就是一对非常恩爱非常成熟恩爱的夫妻。你知道他每天坐在一起的时候，他们就只要能够坐在一起，他们就非常满足，他们就觉得很亲近，就有点像男人男人去钓鱼的时候有没有？两个人各持一支钓竿，你要来一罐饮料吗？从头到尾2个小时就只有讲这句话而已。就是在一起，在一起。白天如果有片刻的时间能够让你安静，你就心里面学习一件事情，要休息，要知道他是神，然后你就是单单的在心里面就是保持说神谢谢你，你正与我同在，谢谢你，我正在爱你，这种感觉就好。当然有时候有话语，有时候没有没关系，就是感受到他跟你在一起，你知道这件事情，神很喜悦，神会因你而满足，欢欣喜乐，你也会很满足，你就是片刻就好，没有关系，操练看看。曾经有人问德蕾莎修女，她是一个非常敬虔爱主的一个使女。那这个记者就问她说：“那你祷告的时候，你都跟神在说什么？”德蕾莎修女就非常温柔的告诉他：“我聆听。”等于他有没有说什么？没有。记者就大吃一惊，我很不甘心，就继续要问：“既然你说你聆听，那我问你，那么神对你说什么？”他只多一个字而已他就跟记者说他也倾听，我聆听，他也倾听，到底有没有在说话？我们现在不是一路爱到底吗？常常讲一句话叫做心跟心的什么连接 ？OK， 心跟神经的连接。神真的是与你同在到这样的亲密，你不用担心你只要心里面安静下来，你就可以感受到神在跟你在一起，就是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用短短的一个祷告为生的祷告可以来帮助你的话，就是有类似以下，你有类似这样以下的话比如说天父感谢你，耶稣我好爱你，主把这件事情交给你，主把我的心思交给你，主让我可以安稳在你的怀里，让我得享你的安息。坦白说你不断的在安静的当中不断的说主啊，你就可以进入他的同在，不在乎你的话语，而是你心里面那个爱慕跟渴那个跟他的那个连接。圣灵会做这个事，我没有办法言语跟你解说，但是你只要从你内心里面不断呼唤主啊，我需要你，主啊，我爱你。周神助牧师常常讲说主啊帮助我，主啊怜悯我，其实都是在亲近神。甚至有时候你会在你的生活的片段当中，你会说主啊，我现在还在住在你的同在中吗？主啊，我讨你喜悦吗？主啊，我做这个决定怎么样呢？其实你都在跟神连接，这是一个正常基督徒的生命，不断跟神对话。当你如果可以不断的跟神倾心吐意，不断的可以跟神甚至讲一些悄悄话，无论你的办公室，或者你在厨房，或者你的教室，这一些都会成为圣所，成为圣洁之地，因为他们有神的同在。最后
当你一天的结束的时候，把你所有疲惫的思想再次卸掉。在这一天即将结束的时候，把你的心思意念再次专注在他面前，像你从一天的开始那样，为你今天一切的美好事情来向他感谢，为你今天遇到的困难来向他讨教，来寻求他的连续、他的安慰，寻求他的力量。更重要，把你今天所做的交给他说：“主啊，你喜悦吗？”讨他的爱，讨他的爱，可以吗？好，当你闭上双眼的时候，你要记得他给你的应许。他说：“保护以色列的，也不打盹，也不睡觉。”当你祷告的时候不小心睡着了，也别在意，有哪个地方比天父的怀中更加的安稳？这是神的心意，时时刻刻要与你同在。弟兄姊妹，神在邀请你，神的信实，特别他的信实对待那些饥渴追求的人，特别那个愿意谦卑靠近他的人，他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神太荣耀、太美丽。当你更多的遇见他的时候，你的内心里面会充满一种感觉。一方面你觉得很满足，一方面你又觉得非常饥渴，你要更多的有他。最后再把右江神牧师讲的这句话拿出来做我们今天的结论我们一起来读来。从我回应神呼召，将一生献给他的那一刻起，就踏上了这条更深寻求的旅程。神不是呼召我投入侍奉，也不是要我奉他的名成就丰功伟业，神乃是呼召我到他面前。弟兄姊妹，你认为好基督徒要为神摆上什么、做什么、传福音、祷告、祭坛什么，所有的丰功伟业，在神来说都不算什么。只有一件事情，你来到他的面前，把你的爱意跟渴慕带到他们，这件事情足以超过一切。求主帮助我们的一生就是走入这条旅程，但是不要让我们停住我们的脚步，我们要更深进到他的同在里面，更深认识他，更深让他在你的生命里面彰显他的自己的荣耀、自己的作为，这是我们人生的终极追求。我们一起低头祷告，请敬拜堂来服侍我们。天父，感谢您，我相信在今天早上，你正对着你每一个宝贝的儿女，在发出一个热情的邀请。虽然你坐在那高高荣耀的宝座上面，充满了让我们感受到畏惧，感受到那个可畏，但是那个宝座不但是荣耀的宝座，也是施恩的宝座。你邀请我们坦然无惧来到你面前。天父，耶稣基督正张开双臂，带着极大的热情，邀请每一个儿女能够来到他面前。天父，盼望今天你深深的把你的话语，把你的宝座烙印在我们生命的里面。主，把那个最深的渴慕放在我们的里面，把我们在世界上面所面对的这一切的打岔分心，再一次的交在你的手中，让我们不会落入在魔鬼的诡计里面。虽然来寻求你是一件吃力的事情，但是当我们进入到你的同在的时候，那是充满的喜乐，充满的爱，充满的甜蜜，是这个世界上所无法形容的。天父，带领儿女们持续的进入到你的同在，不断的把我们的心思注视在神的身上，透过敬拜祷告，透过我们内心里面的安静，透过你的话语，更透过圣灵来带领我们进入，恩待每个儿女，每一个属神宝贵的儿女，今天早上都要领受这样的恩典。谢谢主，垂听我们在你面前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我漏掉了这本书，我再一次的推荐你可以去买来看。这本书总结一个最重要的重点，用很浅白的每一天启示性的神的邀请你与他同在，你可以去买。好 ，OK， 好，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一起来唱一首诗歌。主，我渴慕更深地
更深经历你的荣耀和能力，求你显明你心意，提升我眼光，一天一天更新我生命。求你发出你的亮光和真实，带我到你的深山里的居所。唯有你是我追寻，我心里向往，一生一世我跟随到底。让我听懂你心跳，熟悉你每一个呼吸，更深更深的爱你，更深更深的经历你，一生爱你，跟随你，我的心完全属你。主啊，我渴慕更深的来经历你，更深的经历你，更深经历你，更深经历你的荣耀和能力。求你显明你心意，提升我眼光，一天一天更新我生命。求你发出你的亮光和真实，带我到你的深山里的居所。唯有你是我追寻，我心里向往，一生一世我跟随到底。主啊，让我听懂你的心跳，让我能够熟悉你每一个呼吸，熟悉你每一个呼吸，更深更深的爱你，更深更深的经历你，一生爱你，跟随你，我的心完全属你。更深成为我们的祷告，让我听懂你心跳，熟悉你每一个呼吸，更深更深的爱你，更深更深的经历你，一生爱你，跟随你，我的心完全属你，一生爱你，跟随你，我的心完全属你。就只能让敬拜团来服侍我们，这是神的心意。阿爸父非常渴望我们能够听到他的心跳，能够明白他的呼吸，能够明白他的心意。他对你所怀的心意是平安的意念，他对你所怀的意念比尘沙更多。他要对你说话，他要把他自己完完全全的倾倒在你的身上。弟兄姊妹，在这个讯息的过程里面，你的心里面是不是真实的渴慕？我的生命里面可以时时刻刻来寻求他，保持跟他在一个同行的里面，时时刻刻住在他的同在当中。你的心里面是不是在渴慕跟你的良
时时刻刻在一起。如果没有，今天早上圣灵要把那个渴慕放在你的心里面，只要你愿意，你祷告，求圣灵来帮助你。无论你的生活再怎么样忙碌，你一定知道神已经与你同在，而你的焦点、你生活的秩序、你生命的目标，就是在他自己身上，好不好？我们开口来祷告，求神把那个渴慕放在我的里面，我可以把所有的心门对着这个世界完全的关闭，但是我的心门要为主，每一道心门都打开，更深，把那个人所不知道的心门，更深的层次为主来敞开，祷告，好不好？祷告，渴慕在他的面前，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赞美你，主啊，你刚刚已经垂听悦纳你儿女的回应，主啊，你悦纳垂听，不在于我们祷告有声无声，也不在于我们祷告长短的问题，更不在于我们祷告的言辞华丽与否。主，你悦纳，你喜悦，是因为你的儿女的心真实这样发出的邀请。主啊，我们求你来保守我们那个心智，在今天的这个时候，奉主的名来封存每一个人心当中，在刚刚你对主所发出的那个邀请跟渴慕，求你圣灵亲自来抚慰我们心中那个渴慕，不容许当我们结束之后，环境又各样的烦恼、思虑，或者家庭各样繁琐琐碎的事情，又通知我们心中，偷窃了我们心中那个对你所发出的邀请。主啊，你不但要封存住，当我们每一天每一时刻，不论长或短，不在于时间长或短，乃在我们真实每一天这样的来亲近你的时候，主啊，你就加添那个渴慕，加添那个渴慕，不断的一点一滴的加添。主啊，我们赞美你，谢谢你，你渴望与我们同在的心智，远超过于我们渴望与你同在。主，这是我们所测不透的。创造宇宙万物的神，居然这么乐意的与我同在，竟然这么乐意的向我来显明你的心意。主，我们感谢你，你不是让我们明白这透，你乃是要我们去经历。当我们经历的时候，我们就明白。主，谢谢你的恩惠，
在今天早上再一次透过今天这篇信息，把这一篇我们所熟悉的道，再一次唤醒在我们灵里面的深处。谢谢主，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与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也随时与我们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奉主的名祝福你，丰盛的感动，不但丰盛，而且每日的与日俱增。耶稣爱你，我们爱你。